创意潮流文化节的代言人林俊杰12号现身活动现场，这也是他加盟新东家的第一场公开活动。那当然最近的我也其实压力蛮大的，因为除了要准备自己的年底的新专辑之外，其实我也在努力的经营自己的品牌 SMG， 然后其他另外一块就是最近也接了一个电影的这个配乐，当这个音乐总监，跟马楚成导演一起来合作，第一次跨入这样的一个用音乐跨入这个影视圈，所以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大的新挑战。所以最近很多的这个好事啊，好事连连。可是虽然是忙，虽然压力大，但是我觉得是一个就像借用三哥一句话，美好的压力。对对对。加入新东家后，林俊杰顺利成为蔡依林的师弟，大家也好奇未来两人的合作计划。哦，如果我跟九令的话，我觉得不只是双 J 啊，是三 J 啊，因为我就代表两个 J 啊，是蛮冷的一个笑话。但我觉得这其实还蛮期待跟九令，因为我跟很多女歌手合作过，不管是帮他们写歌也好，合唱也好，但是我到现在还没有真正跟九令一起合作一首歌曲，所以还蛮期待能够帮他写一首歌啊，或者是跟他合唱一首歌样子。笑称可以组上 J 的林俊杰加入了新东家，计划在年底推出新专辑，而也开始着手经营潮牌副业，喜爱他的粉丝荷包可能要大失血了。